我就告诉你一句话：白鹿书院绝不许去。我要去，我可不想一辈子当奴婢。哎哎 颜月，这是怎么回事、啊？启禀府帝，人间剑仙境出现异常剑仙境？这剑仙境出神迹了！ 凤凰出世，自古以来，凤凰便是祥瑞的象征。此次降临我国，实乃皇上的福报，我大禹必将否极泰来，再创盛世。说得好，<laughs> 皇上，眼下当务之急便是要找出真凤，方不负上苍的指引。国师有何高见？异兆显现之时。 剑仙境前有十八名参加成人礼的少年，但针凤只有一个。可惜，剑仙境已碎。依臣愚见，应将这十八名少年招入白鹿书院，再请一名高人从旁教导观察，方可找出真凤。好，那此事就交由国师全权负责。臣遵旨。 颜月，这剑仙境出现异兆，表明凤凰重现人间。你怎么看呢？出现异兆时，有十八个凡人在剑仙境求测仙骨，真凤必是其中之一。用仙术测一测他们的血脉，便能找到真正的凤凰。这凤凰现在还处于幼生期，血脉深藏。不过。 一旦经过三次血脉激发，其法力将横扫三界无敌。那如果凤凰的神力被魔界所控，岂不是会带来一场浩劫？不只是魔界，其他任何的地方都会觊觎凤凰的力量。因此，我们天界需先发制人。颜月，儿臣在。朕命你下界人间，尽快找到真凤。 引其向善，唯我天界所控。颜月领命。有清幻助你行事。清幻领命。颜月，你走慢点，我还没说完呢。你是不是对天帝的安排很不满意？你是不是不想跟我合作？是。为什么？你太啰嗦。 这下界甄选凤凰绝非小事。话说混沌初开，寰宇三界简史。就算你知道凤凰的来龙去脉，那白鹿书院呢？你不知道了吗？这三百年前，白鹿书院在大鱼初创，一代代凡人在这修仙问道。可近年来，白鹿书院专门招揽一些权贵后人，教一些奇门遁甲的粗浅技法。而且这次。 大禹已将剑仙十八人悉数招募到了白鹿书院当中。你此番下界，便是去化身为教员。颜悦。我跟颜洛来给你送行了。大老远就听你在这啰里吧嗦了，你一个堂堂天界禁卫军首领，怎么跟个老妈子似的？颜悦表哥啊，都快被你烦死了。哎，喂喂喂，你别走啊！我还没有说你呢。说我什么？哎，你站住！什么时候走？立刻。 不愧是你，真是天界第一楷模。为父帝分忧，是你我的职责。哎，这是你赤日神君的职责，可不是我的。啊。阎罗，你该抽时间回天庭效力了，不要总是闲云野鹤。哎。